孩子入园就生病，30秒告诉你如何预防治疗。孩子一开学就生病，反反复复咳嗽，当爸妈的真的又崩溃了。究竟如何是好啊？别慌，给你们分享一些小妙招，让孩子少遭罪。第一，每天1个鸡蛋加2种果蔬，雷打不动，果蔬为硒和锌。第二，流感疫苗提前安排。第三，试试开天门推拿。第二，症状反复就及时干预。孩子感冒呢，90%的是病毒引起的，尤其入园这个交叉感染更为严重。当孩子反复咳嗽，咳到脸通红、痰液粘稠、喉咙肿痛，一定要及时干预。可以在医生指导下呢，使用有抗病毒功效的中成药，如小儿肺日咳喘口服液。它方中的金银花、灵翘、板蓝根、黄芪等多种中药材，据现代的药理研究显示都具有抗病毒的功效。同时，小儿肺日咳喘口服液呢，也是2024北京冬季流感中医药防治方案里的推荐用药。第三，病后康复很重要。最后，孩子病后也别大意，营养和睡眠都要跟上，以防复发。饮食上呢，要采取3要3不要原则。睡眠上要比平时就早睡1个小时。睡前呢，可以适当泡脚10分钟，这样才能大大的降低复发的可能性。我说明白了吗？